问题哈，这个陈先生提出一个比较有趣的一种现象哈，就是这个重庆那个薄熙来啊，在那搞唱红打黑是吧？唱红歌，这个唱红歌呢，实际上是一种行政命令的方式，命令这个基层各个单位一级一级都要什么集体的唱红歌啊，什么这些，使人呢有些人评论啊，说是想起了文革哈。您对这种这个做法有什么评价？外人其实那个很多在外边的人听看这个现象，觉得很可笑。觉得神像演一个丑剧一样，这什么年代的闹剧了，一个闹剧是。但是实际上这个事儿我们大家还不能太小看它。开始呢很多人评论就说这薄熙来呢被从中央那个圈子里赶出来了，那么他要还是要回到中央呢，再进行最后一搏，他开始做下一个大赌注，我把这个毛派比较有群众基础这个毛派拉在手里头，也许能翻盘。原来大家看他也没什么希望，因为这个东西现在在中国，你说谁能接受这些东西？很少有人能接受这些东西了。但是呢，现在前一段时间，我看中央的大员从习近平开始，一个一个排着队的到重庆去支持他。我觉得这个事情我们大家还不能太小看他，因为结合到最近这个茉莉花革命，中共加强镇压。镇压的就有点神经过敏似的，加强镇压。从这个角度看呢，可能共产党里边有很多人认为，靠改革开放以后这几十年的各种方法控制社会已经不行了，已经失控了。那么有什么别的办法呢？让他们改革民主，大多数共产党可能不愿意。不愿意呢怎么办？现在他们就是这薄熙来等于给他们指出一条路，就是回到文革。回到毛泽东那个极端专制，完全不讲理，我公开不讲理，我不讲理就是一个常规，就是合理的。他想回到那个状态去，有些共产党人，特别是胡锦涛这样的领导人，可能比较支持他这个做法，这是值得大家特别注意的中一个最近的政治动向吧。那么这个这种做法呀，如果说。假如说他们这个高层啊想把这种做法这个用某种方式推广到其他省份的话，这个我想因为这个唱红歌啊文革当时这很多做法实际上是绝对的是践踏人权的，是这个和民主啊人权是格格不入的，那么这样的话对于这个是不是会导致这个中国这个民主和这整个的人权这方面呢进一步倒退？如果他做成了，那肯定就是不是仅仅回到文革，我想可能比文革的时候还要严重了。因为文革的时候有一个基本的就是经济方面呢基本上大家平均主义，哪怕过得穷日子吧，其实大家还都差不多，都还过得下去。所以在社会上的矛盾呢仅仅存在于政治方面比较严重一些。所以你看文革之后大家批评也是政治方面批评的比较多一点，经济方面只是希望要改革的好一点。现在不一样了，现在是半市场经济，这个是经济矛盾本身就很尖锐，社会矛盾也变得非常尖锐。那么在现在这个情况下，如果真的能够回到毛泽东时代的蛮不讲理，那我想可能比毛泽东时代更惨一点，更混乱一些，胡作非为可能更严重一些。但是从一些状况来看，我想这个想法是好像不太可能实现，因为大家对经过文革以后啊，所有的老百姓包括所有的干部其实对于那种极端专制的状态都已经深恶痛绝了，而且很多人都是深受其害的。你再让大家回到那个时候，其实大家都害怕，包括很多共产党干部都害怕，因为文革的时候看得很清楚，受迫害的不仅仅是老百姓，那干部受的迫害其实有时候比老百姓还要严重。那么你说这些干部谁愿意回到那个时代呢？所以我想他这个想法是完全是一种空想，是不现实的东西。好，我们收到一个电子邮件哈，这位网友写道说，人权绝不仅仅是个人言论自由和行动自由这些表面的东西，人权的核心呢是争取社会利益合理分配的权利。独裁权贵集团以国家的名义利用经济制度呢掠夺本应该属于人民的经济利益啊，利用政治制度来限制人民争取和维护自身利益的权利，那么这是对人权的实质性的侵害。那么这个网友对人权的理解和您对人权的理解是一样的吗？完全正确，我觉得这个网友理解相当深刻。因为过去在国内的很多知识分子们宣传人权民主啊，
有点浮于表面了，就是太抽象了，太抽象了。嗯、总是想，哎呀，我言论是言论自由非常重要，但是不仅仅如此。这个网友说的对，归根结底，每一个人的这个经济利益，他在社会上的地位，不光是个人尊严，包括他那个争取那个幸福生活的权利，是一个非常基本的、非常重要的人权。你看中国现在的状况就是根本一点都谈不上公平，老百姓你不管有本事还是怎么样，你没有机会，只有那些跟权力靠近的人，他们才有机会去赚钱，而且他们赚得非常多，可以花天酒地，然后把儿女都送到国外来上什么所谓的贵族学校，然后把钱都存到什么瑞士银行啊等等，他们呢有这么多钱，可是普通老百姓我们看到生活仍然非常贫困。如果按照真实际的物质消费来说，可以说大多数的老百姓他们的生活状况比过去没有改革开放之前差别不是很大，仅仅是吃饱了而已，住房什么上学可能比那时候状况还要差。那么你说这种权利不重要吗？这种权利非常重要。我觉得这个人权民主要让老百姓都能接受它，首先这些内容不能忽略，就是每个人的经济利益、每个人的政治权利、每个人的人身安全，这些东西都是最基本的人权。这个说到这里啊，我想起中国政府经常是这个为中国人权状况辩护的一句话啊，就是人权呢首先是生存权。嗯，那么这个谈到生存权，我们自然就想到刚才你也提到一些权贵，还是网友呢写的一些权贵啊，巧取豪夺，他的这个资产有几十亿甚至这个上百亿哈、啊、那普通老百姓有很多人这还没有温饱，就是那么这个生存权是来怎么理解，是得到保障了吗？共产党这个说法呢是把一个准确的概念给模糊化了。嗯，什么生存？猪也有生存权，耗子也有生存权，这种无所谓什么权不权。嗯，人类谈的这个权利，那当然不是那种低级的啊，吃饱了就算了，跟猪似的啊，吃饱了有个窝待着就行了，然后等着共产党来宰割。那这种说法就是等于把人降低到猪的水平了。我想这是对人权的一个非常大的曲解，而且是一种诡辩。嗯，好，我们再继续接电话哈。好的，下一位是云南的穆先生，穆先生你好，穆先生还在线上吗？啊、哦，好，请讲。好，中共一边警方，这个是一个过头了。你是茉莉花运动，你搞得这样，实际中共党员只有5000多万，军队有上100万，要改变中共的政策是不容易的。实际靠青春的茉莉花也是不起多大的用。好，谢谢云南的穆先生打电话来哈。下一位是广西的陈先生，陈先生你好。是我吗？是哈，请说。主持人好，嘉宾好，一直很敬仰魏先生啊，谢谢。在今天晚上请愿我说几句跟今天晚上讨论的话题无关的话。89年我本人也参加过生于北京民运的游行，后来民主运动失败了，很多人被捕，还有一些大学生被停学。我的家乡就有一个因为参加过民主运动的大学生，后来被停学，加上受到精神上的迫害而自杀了。我想问一下魏先生，国外的民主人士有没有认真的总结过89年民主运动的失败的经验？有没有举行下一步民主运动的一些想法？因为我们像我们一直待在国内的坚持民主思想的人憋得慌啊。国内人权状况越来越糟，在网上发一条反对性的文章就会被删掉，带着茉莉花上街又被当局抓去。89年到现在已经22年了，我们一直在盼望着，再来一次轰轰烈烈的民主运动，这只有一次次的失望。请国外的民运团体和这些国际性的人权组织给我们一点希望的曙光吧，谢谢。好，谢谢广西的陈先生哈。其实陈先生他说这个提出一个和题外话，其实这话并不是题外，是很重要的一个问题。没错，对，题外的。嗯，我想首先谢谢陈先生提了一个很好的问题。国内的朋友，很多朋友都在关心国外的是不是认真总结了89年以后的教训。我可以说，这20年来呢，大家都在不断的在进行总结。当然，
这个总结不是共产党式的一言堂，而是大家各抒己见。嗯，很多人都有各有不同的看法。你比如有些人认为八九年的时候，我们可能没有及时的让步，这是一种说法。对，但是这种说法呢，越来越好像不太流行了。大家都认为，你跟共产党让步，你让步，你跟狼让步，那狼就可以不吃你吗？这个观点有点不太，大家基本上现在不太接受了。现在对六四的这个运动的总结呢，也有一些人批评说，赵紫阳当时起到了关键的作用。他如果不是向邓海平退让的话，不会死掉那么多人。这个观点有一定的道理，但是呢。像赵紫阳这样的老共产党人，那么他在那会儿能怎么选择呢？如果大家把希望都寄托在共产党人自己去改革的是那个这样的希望上，我觉得这希望不是很大。因为像赵紫阳这种老共产党人，在关键时刻要么向人民让步，要么向邓小平让步，大多数可能都会选择向邓小平让步的，向他自己的党让步，这也是很正常的。所以说。很多朋友觉得八九年的时候我们的目标不明确，就是没有真正的提出来，我们要就是要推翻共产党，我们就是要换一个社会体制，我们不要共产党的一党独裁制度。这一点当时提的不明确，人们还有点模模糊糊。那么在这个时候，邓小平抓住时机，积蓄力量，最后一下子把这个整个运动镇压下去。这个看法呢，现在是比较流行的看法。那么总结这些经验教训之后，就像刚才那个云南穆先生说的一样，你光跟共产党讲道理有用吗？可能没有用，至少用处不是那么大。共产党里有没有讲道理的人？有，但是他们一直到现在，我们什么时候也没看到共产党里讲道理的人能占主流，他总是不讲道理的人占主流，因为他是个独裁的专制的制度，当然不讲道理就占主流了。那么要推翻他呢？我想很多朋友也这么认为，就是说，不可能靠和平、理性、非暴力去跟他商量着改变，一定是用某种方法迫使他改变，或者像有些国家那样军事政变，或者像苏联那个东欧那样人民起来，迫使他下台。其实现在埃及和突尼斯也是这种形式，那么也有可能碰到像卡扎菲那样的混蛋，他就是拼死，我拼到最后我也不下台。我无所谓国家毁不毁掉，那么这个情况下可能就要坚决打击，包括国际社会的干预合作，来把它最后把它消灭掉，只能是这样。总而言之，就是你跟豺狼讲道理效果不会很明显，那么必须使用一些手段，当然有各种各样的去迫使它改变。其实当年苏联和东欧的改变也是在强大的国际社会压力下，在民众的强大的压力下，它不得不改变。说到这个改变哈，这个社会的变革啊，谈到这个总结六四哈，回顾总结一下，我也想这个问这个问题啊，就是说你总结回顾六四的话，就是当时我们做错了，错在哪里是吧？当时如果说这个换一个做法应该怎么做啊？现在回头去，很多人在进行不断的反思啊，但是呢也有一种看法，有的人提出看法当然是比较悲观的啊，就是说这个在共产党这种这个一党专制的这种体制下呀，东欧共产党还有中国、越南呐、古巴呀等等，这个共产党因为他掌握着枪杆子，在这种情况下，老百姓想自下而上的推翻这政权几乎是不可能的。那么苏联呢，是戈尔巴乔夫搞这个透明度，搞这个开放，到一定程度呢捂不住了，所以呢他才垮。他如果不搞这个透明度，不搞开放的话，那个苏联也不会这个是垮台。那么像那个南斯拉夫、东德，都是说因为这个军队呢没有这个尽全力的，就是来支撑他这个领导人。如果说支撑的话，还是靠枪杆子镇压着全国压着的话，老百姓也很难推翻的，是不是？你同意这种看法吗？最后一点呢，